谢谢主席，麻烦有请部长以及台大杨校长。方伟好，方伟好。哎，部长好，校长好。我想我直接切入啊正题，这个是上一次蒋伟宁前部长涉及论文造假事件啊的整个流程。那最后我们的蒋部长知所进退，辞职下台。针对这一次啊所发生再一次不幸啊论文造假的风波啊，部长你认为应不应该用相同的标准来看待来要求，还是上一次的标准啊是一个错误的示范，太泛政治化了，我们这一次啊要避免上一次的错误。是跟委员报告哈，因为在有个案的论文遭外界质疑的时候啊，那教育部已经即刻的请台大启动有关违背学术伦理的这些整个调查。你做了什么？你不用跟我讲，请你针对我的问题回答。我的时间非常的短。是，跟委员报告哈，学术是不是应该用同样的标准来看待？还是上一次的标准是泛政治化？我们这一次不应该重蹈覆辙？我的问题只有这么简单。是，学术违背专业伦理的这部分，应该还是要回到专业客观深入的调查，这是目前教育部绝对会贯彻的态度。所以上一次要求蒋部长辞职下台道歉是错的嘛？对不对？这我比较没办法评论，我只是不是 啊我现在只是问你是用什么样子的标准嘛，没有关系啊。那个现在再请杨校长。校长方委员好。陈培哲院士说这已经涉及诈骗了，你有没有什么话想说？本人未涉及造假，我愿意坦然接受调查。现在你四篇论文分别有被提出来嘛，在你的声明里面你有一篇一篇啊做回应。来，我现在只先看啊2006年啊这个在 Sales 发表的这篇文章啊，您列第二作者，请问你在这篇文章当中的 contribution 占百分之多少？整个的研究是利用我一系列的肺癌侵袭转移的细胞株，跟我建立的癌转移的模式，才能够衍生去做这个它肺癌相关转移。这个我了解了，因为我们其实我自己也是学者出身，我知道嘛，跟人家合著文章，到时候要算分数的时候，每一个人的 contribution 是多少，上面要按照规矩写得很清楚嘛。那我现在只说你在提交给申请各个奖助的单子里面，你在这篇论文你的 contribution 写百分之多少？我没有特别这一篇没有提交任何的补助，从来没有。你们我不记得这一篇论文，我看吼国科会大概有三个计划补助，经济部也有，然后台大医学院也有。因为我自己当过学者，我知道、跟人家合著著作，你的 contribution 是百分之多少，上面要写得很清楚啊。还是台大没这个规矩？因为我们在中研院论文提交上去，到时候百分之多少上面都要写得很清楚啊。你在这篇论文的 contribution 占百分之多少？我要回去查一下，我不知道。你可不可以事后提供给本委员会？就现在齁出示的这四篇文章，每一个作者所设的 contribution 到底是多少？是不是能够提供一个客观的资料给大家做参考？好，我请。没有校长，我很尊敬你啊。我现在都没有说你涉及伪造变造，因为我知道你觉得你很委屈嘛。那是另外一个作者他涉及的风波嘛。他只是说，现在这件事情引起了轩然大波，不仅仅在学术界，甚至整个生意界未来的发展可能都造成相当大负面冲击的影响。所以我要跟部长还有校长分享了一个观念，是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做的越公正不阿，最后的结果才会有社会上面的信服度。要不然大家就觉得说你们这些人一年领了国家几千万甚至上亿的补助在做这些研究，
结果做这些假的东西出来，自己关起门来做调查，社会上没有办法相信，我相信对未来的科研发展造成的负面冲击啊是非常大的。来，校长，你知不知道说针对于医学的期刊要求作者共同遵循的准则有四点，知不知道？知道。其中哦，就 final approval of the version to be published， 最后现在我刚讲的，你挂第二作者的那篇文章丢出去以前，有没有得到你的 final approval？ 我有看过。OK， 好，第四个部分。对于这个作品在所有的层面上必须要去确保它的 accuracy 还有它的 integrity， 这件事情你有做到吗？对我 contribute 的部分，对于其他的部分呢？对，现在吼校长您跟大家讲的就是说你的部分你负责，这个我了解，但是我现在要质疑的事情啊，是说在这个 journal 上面所提出来共同作者的准则跟你今天大家讲的内容似乎有一段程度的落差，所以我为了不要造成误会啊，我才把这四点写得很清楚列在上面。校长，你觉得你参与的论文有遵循这四个准则在做吗？当时我确实有很努力的去看，但是我没有办法看出那个图有问题。 OK， 好，没有关系。我们接下来我现在先回过来问一下部长跟校长一起回答也可以。蒋伟宁的事件在发生了以后，那个时候的政府答应大家针对共同作者的规范必须要去定一个准则出来，请问那个准则定出来了没有？我讲的问题在立法院公报里面都有白纸黑字的记录，我绝对不会捏造的啦。这个准则定出来没有？不知道说不知道。跟委员报告，这个不行，我还不是很清楚。没关系，会后提供资料给我好不好？因为每一次出事情的时候好像有一个很大的风波，新闻炒几天，那后来是不是有按照上一次所犯的错误认真的去检讨？根本都没有人知道，也没有人去追查。人家期刊上面共同作者的行为准则上面规范得很清楚， 我们的教育部也好，科技部也好，每年花这么多钱去 sponsor 这么多的研究，这当然都是好事啊。但是问题是说在整个学术研究的过程当中，它的 integrity 如果遭受到强烈的质疑的话，这个会动摇整个科研啊的基本。我这样说部长你应该赞同吧？同意。好，所以事后去查出来，从蒋伟宁的事件以后到现在到底定了什么样具体的规范啊，提出来给大家一个交代。那第二个部分啊，是如果查证有违反学术伦理的话，会追回所有的奖章跟奖金。这个新闻的报道，部长跟校长是不是可以再承诺一次？是，我跟委员报告。那么因为现在是由台大来做这个，我了解。最后调查出来的结果呢？这个结果教育部还是会严谨的再去做复审的这个工作。如果查证确实违背这个学术伦理的规范，我想教育部当然会依照这个部分呢、来做后续的责任的处理，包含相关过去的这些表彰啦、给个人的这些讲助补助，我想这当然一定要追回。主席站起来，再一分钟就好了啦，就是那个校长，请校长先请回。我一直非常关心教育部在校园里面反毒的推动。我在教文委员会的时候，针对这件事情。我有提出过咨询，财政委员会一次，教文委员会一次，总共两次。但是我非常惊讶的发现呢，你们在办理有关于学生药物滥用的经费预算的编列，就是超去年的，不管是内容还是金额，一模一样。你们现在对于有关于校园的反毒成效的评估，你们到底有什么新的思维跟新的做法？还是认为前政府做得太成功了，新的政府决定要消规潮随，连编预算的时候也是抄前朝旧政府的预算？
教育部真的有认真在看待这件事吗？是，我跟委员报告，学生滥用药物其实不只是我们在做宣导了，更重要是在整个没有嘛。现在我的问题很简单啊，是，就是你现在编的预算跟去年一模一样，我应该没有讲错吧？跟委员报告，我们是投入更多在专业辅导人力上面的经费，那是多达几亿的费用，我想这个可以详细给委员看。好，你会后还是要从源头来协助他。这个我都了解了，是是，你们在校园里面反毒，我100%都支持，正是因为支持啊，所以我看到你们预算编成这个样子，我非常惊讶，就超去年的预算额。新的政府对于校园的反毒防毒有什么样的新的政策作为？再麻烦部长会后提供书面资料给我，好不好？好，是，好，我们一定投入的人力资源各方面也会跟委员做一个说明，好不好？好，谢谢。